香港老字號掀起第二輪倒閉潮，30歲的優質良品全線結業，33歲的海皇粥店全面倒閉，就連44歲的連鎖茶餐廳燉奶佬，33歲的名都酒樓，41歲的大班麵包店也光榮結業。半年下來，超過300家老字號抱團倒閉。你發現沒？最近香港街上好多店都關門了，他開了幾十年的老字號，現在都快撐不住了。那以前銅鑼灣一個店面月租都能到230萬，你看現在跌到10幾萬都沒有人住。元朗的街頭也出現了大量倒閉的店鋪。看看這邊，都貼着出租啊，對吧？這一溜，就這家還開着業，哎呦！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來到看大陸節目，我是真言。如果你最近有留意新聞，會發現香港正在發生一系列明顯的變化。那些曾經構成這座城市日常生活的東西，正在一塊塊的消失。最直觀的是餐飲業，那些陪着幾代香港人長大的酒樓正在消失，而且不是個別現象，是一波接一波的結業潮。短短2026年前4個月，全港至少已經有14家酒樓14次關門，其中不少還是幾十年的老字號，甚至連鎖品牌。柴灣的翠灣漁港酒樓開了很多年，是附近街坊，尤其是長者最常去的飲茶聚腳點。今年1月，他突然貼出結業告示，沒有預警，沒有緩衝。很多人前一刻還在買年糕券，下一刻就發現店已經沒了。這種突然消失，對很多老顧客來說是一種很真實的衝擊。再看太古城的漢騰閣，這家店已經存在超過40年，可以說是一代中產的集體回憶。過去無論是家庭聚餐還是公司飯局，這裡幾乎都是首選。但到了2026年2月底，這個名字悄然退出香港舞台，整個品牌正式畫上句號。問題不只是老店撐不住，就連定位更高端的餐廳也開始扛不住了。金鐘太古廣場的天一酒家，環境出品都不差，50一直有客，但晚市明顯乏力。在高租金和人流變化的雙重壓力下，最終還是選擇離場。類似的情況在社區型酒樓更明顯。藍天麗港城的豪宴海鮮酒家做了10多年，是街坊日常飲茶、家庭聚會的固定地點。啟田的百匯酒家交通方便，客源穩定，這些看起來很穩的店也在今年陸續關門。更值得注意的是，連鎖品牌也開始收縮。明星海鮮酒家集團在短時間內連續關閉多家分店，觀塘、新浦港等地的門店相繼消失，其中新浦港那家已經經營了20年，還有一些關門是時間和城市發展共同推動的結果。比如牛池灣的新龍城茶樓已經存在了67年，是鐵皮寮屋時代的產物，但隨着重建計劃推進，它也走到了盡頭。九龍城的豪彩海鮮酒家因為租約期滿，在經營了30年後結束營業。將軍澳的翠園分店同樣因為租約問題關閉，但它背後其實是一個從1971年就開始的老品牌在慢慢收縮。大圍的升昌潮州海鮮酒家從上世紀70年代起步，到1999年正式創立，經歷過無數風浪，最終卻在今年春節前選擇關門。有網友直言，東方之珠完了。還有人說，任何一個被中共染指的地域，衰敗都是定數。曾經的繁榮、高租金根本不是問題，因為有着大量的市場基礎和需求。現在變成臭港，人少车稀，租金成本再如何減少，也不復當年。當這些熟悉的酒樓一個個離開，很多人還沒來得及消化，另一條線上的變化也在同步發生。最近，一則關於電視廣播有限公司的消息在網上引發廣泛關注。有爆料稱，這家老牌電視台正面臨經營壓力，大量員工離職，劇集制作明顯放緩。過去排得滿滿的制作計劃，如今卻出現大片空白，熟面孔越來越少，新人也難以補充。有網友統計，2026年開年以來 ，TVB 幾乎沒有新劇開機。目前手中的自制劇庫存僅夠支撐到2027年年中
而且還是在不斷重播舊劇、外購內容天檔的前提下，回頭看這場危機並非一朝一夕。2019年之後 ，TVB 在反送中運動期間的報道被質疑存在明顯傾向，甚至被批評為刻意抹黑抗議民眾，由此引發大批市民罷看，廣告客戶撤離，收視率與廣告收入持續下滑，經營狀況迅速惡化。數據顯示，截至2024年底 ，TVB 已連續虧損7年，2018年至2024年累計虧損接近35億港元。另外，影視行業整體也在收縮。2024年，香港電影總票房約12.68億港元，同比下降超過10%，創下近13年來新低。全年開機電影不足10部，與巔峰時期年產數百部的規模形成鮮明對比。即便有個別作品帶來短暫回暖，也難以扭轉整體趨勢。更現實的衝擊落在具體的人身上。演員無戲可拍，幕後人員被迫轉行，已經成為常態。有的場務白天送外賣，晚上回劇組打零工；燈光師轉行賣保險，不少中腰部演員甚至完全離開行業，就連一線演員也未能獨善其身。古天樂、劉青雲等人為爭取拍攝機會，主動降低片酬，但依然面臨融資困難。古天樂曾直言，就算減片酬也未必有戲拍。而像周潤發這樣的老牌巨星，近年來作品數量明顯減少，更多以客串形式出現。與此同時，行業的內部的薪酬與制度問題也在不斷加劇壓力。有藝人透露 ，TVB 的新合約大幅降低底薪，同時增加商業任務，例如必須參與直播帶貨，若銷售表現不佳，還會影響收入。這些變化使得原本就不穩定的職業更加艱難。香港人也被影響。2020年7月，香港國安法實施之後，香港的政治與社會環境出現明顯轉變。立法會中，傳統民主派幾乎消失，多位媒體人士遭遇打壓或離開行業。與此同時，根據無國界記者發布的世界新聞自由指數，香港的排名從2021年的第80位急跌至2022年的第148位，之後幾年持續徘徊在低位。2025年更被列為狀況惡劣等級，與中國大陸歸為同一類別。環境的變化正在影響人們對未來的判斷。曾被稱為東方之珠的香港，如今不再只是繁華與機會的代名詞。隨着經濟增長放緩，社會氛圍轉變，不少有條件的人選擇移民離開，而留下來的人則在面對另一種現實，收入增長有限，消費壓力上升，商鋪頻繁關門，整體不確定性增強。在這樣的背景下，越來越多年輕人開始重新思考一個問題：還要不要買房？答案正在變得越來越一致。2024年5月，一個街頭訪問節目在銅鑼灣隨機採訪年輕人，問題很簡單：你會不會買房？幾乎所有受訪者的回答都是不買，原因也很直接，買不起也不敢買。在他們看來，香港的樓價已經遠遠超出普通打工族的承受能力。與此同時，隨着更多外來人口進入香港讀書、工作，競爭進一步加劇，收入增長卻跟不上房價上漲的速度。即便是價格在300-400萬港幣的納米樓，面積往往不足200平方尺，也難以被視為理想的居住選擇，更談不上是一個值得投入的人生資產。另外，連家庭支持也在減弱。嶺南大学一項最新研究顯示，接近2/3的家長並不認為子女有能力置業，只有約1/4的父母表示會提供資金支持，超過1/3的人則明確認為，資助子女買樓並不是自己的責任。與此同時，有高達67%的受訪者認為，政府應該提供更多的自住房屋，幫助年輕人解決居住問題。更關鍵的是，沒有安全感。一位29歲化名 Amy 的中學教師在接受 BBC 中文網訪問時坦言，他選擇不買房並不是單純因為價格，而是對未來缺乏信心。
當我不確定未來會發生什麼，我就無法為接下來幾十年做決定。在他看來，背負一套房貸不只是經濟負擔，更是一種長期的不確定風險。他提到，2019年的社會事件對他影響很大，讓他對未來產生疑問。我不知道將來政策會變成怎樣，也不知道自己還會不會留在香港。在這種情況下，把人生綁定在一套房子上，變得越來越難以接受。而就在這種不確定不斷積累的同時，另一件事又進一步觸動了市場神經。前不久，財經評論人小翠在其節目中提到一條相當驚人的消息：香港財政司司長陳茂波在最新財政預算案中提出，計劃從外匯基金中轉撥1500億港元，在未來2個財政年度分批注入基本工程儲備基金，用於北部都會區及相關基建項目。表面上，這是一項在不影響金融穩定前提下的資金調配，但在不少觀察者看來，這個動作本身釋放出的信號遠比數字更值得警惕。節目中，小翠直言，這不是普通的財政操作，而是觸碰了香港最核心的金融底線。因為外匯基金從來不是一筆可以隨便動用的錢，而是支撐港元聯繫匯率制度的關鍵支柱，是香港維持國際金融信譽的最後一道防線。自1984年制度確立以來，這塊壓箱底的錢幾乎從未被輕易動用，而現在卻要一次性抽出1500億用於基建項目。問題也正出在這裡，在現有結構下，港元之所以能夠穩定掛鈎美元，本質上依賴的就是充足的外匯儲備作為信用背書。一旦連這部分最後保障都被動用，外界自然會開始質疑，香港是否仍然把貨幣穩定放在優先位置。小翠在節目中用非常直接的話指出，這種操作在他看來就是在消耗香港的家底。他質疑這類大型基建項目的資金流向與執行方式本身就存在高度不透明空間，而在當前環境下更容易被解讀為資源重新分配的一部分。他進一步指出，根據相關規定，外匯基金需要維持足夠比例的資產來支撐整體金融體系穩定，因此歷來被視為輕易不能碰的資金池。正因為如此，一旦動用就不只是技術問題，而是信號問題。這個信號意味着什麼？在他看來，這等於向市场傳遞出一種態度：相比維持貨幣穩定，對基建擴張的優先級正在上升。而一旦這種預期形成，就可能影響外界對港元長期穩定性的信心。他的判斷相當直接，這不是簡單的資金調動，而是可能動搖聯繫匯率制度信心的風險動作。小翠還表示，香港現在沒有自主治理權，港元真的倒數計時，家底馬上就被掏空了。現在基建全是包給北京做的，那裡面是充滿了腐敗，全部都是利益輸送，就是把香港的美元往北京送。另外，香港金管局前總裁任志剛最近表示，港元就像全球最大的美元穩定幣，靠聯繫匯率穩住。過去幾十年還能在中美之間使兩家查理，賺得兩邊的錢。但問題是，他自己都承認了，這種中立的優勢正在一點點的消失。香港啊，現在根本不可能再左右逢源了。更現實的呢，就是中央政府已經把資本市場當作國家安全和戰略工具在管控，隨時可能下非市场化命令。換句話說，港府還能有獨立判斷嗎？市場中立性基本不存在了。港元還穩定，但信任基礎已經在動摇。香港這個國際金融中心的位置也在經受真正的考驗。獨立股評人大衛·韋伯也曾評論說，香港曾經真正的成功不是地理位置，也不是所謂機遇，而是自由放任的經濟模式。政府小，市場大，政府只管教育、醫療、基本福利，其他的交給市場去做。但現在這一切正在一點點的被拋棄。韋伯說的直接，香港正在慢慢偏離原來的軌道，越來越像內地那套計劃主導模式。換句話說，這座城市最核心的競爭力、制度差異正在被中共一點點的削掉。
更可怕的是，他直接拋出一個刺耳問題：到了2047年，香港基本法還會存在嗎？如果不存在，那麼今天學法律還有什麼意思？學香港法還是學大陸法？這是整個香港都要面臨的生存拷問。簡單說吧，香港曾經靠差異活得精彩，現在差異沒了，制度被腐蝕，連基本信任都在掉。自由市場、國際信譽、法治環境這些曾經的寶貴資源正在被一點點的吞噬，而這一切都是中共一步步在做的。好的，今天就跟大家聊到這裡，請記得點讚、訂閱、留言，並分享給您的朋友。感謝您的支持，我是真言，我們下期節目再見。